反正不是我。余音不绝。值得研究，生命里的都有被风吹落的那一天。准备下注。哼，余音不绝。我一直保存着，那只是块破布，你再也穿不上了。现在你也不用躲躲藏藏了，甚至还有心情嫌弃自己娇贵的行头被雨水打湿。到底是身份变了呀。我从来没变过。不，你变了，你现在变成追人的那个了。最后一次捉迷藏，好好享受吧。那孩子会在这里面吗？
这是手机。语音应该是你的朋友吧？周而复始。迎风而上吧。生命不止呼吸。我们不欲使用天魂，起！天灵苍龙卓世，天魂破！猴子已经治下，一无所有。或者赢下所有，小心！别出千万。买了。准备下注。我能感受这股躁动。天魂，起！离我远点，斗志从未熄灭。那孩子会在这里面吗？余音不绝。我只是好奇他为什么在这里罢了。兴许是那个翅膀头为了嘲讽你才故意放这儿的，好让你明白你费劲布置的魔术大秀不过是垂死挣扎。基石的色泽和克里伯身体的光芒如出一辙，亏你能编出这种荒唐的借口。但凡他多长个心眼儿，你的谎言便一触即溃。这只是个诱饵。当然，所以你才会把拉迪奥的背叛也列为计划中关键的一环。不得不，也许他根本没有在演呢。那岂不是更正中你的下怀？那位一丝不苟的项目家主有着近乎偏执的控制欲，你必须让他掌握足够多的信息，又不能让他察觉到破绽。所以你让拉迪奥找到他，故意把计划泄露出去。为了不让对方起疑，你向拉迪奥交代的内容全都是真实的。他随后，这位家主通过你布下的诱饵，如愿以偿找到了另一块基石，你才能将第三块石头瞒天过海。别在我脑子里乱翻了，混蛋！你的脑子是我们的脑子，你就是我，我就是你，不分彼此。要想让自己不在人前露馅儿，最高明的办法就是先骗过自己。要我说，你根本骗不了自己。这
却是星期日手里的另一块基石，相当漂亮的绿色，就像你一样圆滑狡诈。告诉我他叫什么名字？何必特意问我？那我就亲自让你回忆一下，沙金是幸运与诡计之石。你拿到这块石头的时候，他是这么说的，对吧？这种石头并不珍惜，但色泽却与某种宝石十分接近，因而常被用作后者的替代。而那种更昂贵的宝石，叫做翡翠，就连那位星期日也没能分辨出来。看来翡翠也并非不能替代沙金。沙金、托帕、翡翠，三位精英，三块基石，为了小小的匹诺康尼，不惜压上自己的全部，你们比家族还团结一心呢。我早说过，三枚筹码足矣，所有或者一无所有，究竟是前者还是后者，我们很快就能见真章了。所以真正的沙金石呢，拿出来看看吧。你又不知道它在哪儿吗？我只是要你亲口说出来，毕竟它如今的样子真的和主人很相称。那我就如你所愿，他们一直待在最适合的地方，从未离开。就在这堆廉价的珠宝里。你在出发前就把沙金石砸碎了。哎呀，看他的样子，多像你支离破碎的人生啊！再怎么披着光鲜亮丽的外表，里头依旧是颗卑微的小石子。这玩意儿可比你的命重要的多。这么做的下场你再清楚不过。亵渎克里伯圣体之人，你觉得公司会放过你？暂时向来看重结果，只要我能创造的价值远高于成本，过程和手段就不是问题。不付出一点代价，怎么能骗过家族？没关系，存户的基石就算裂成碎片也能发挥作用，尽管效用会大打折扣，但对我来说足够。我真的有点好奇了，为什么你迈出的每一步都在铤而走险，为自己准备的选项永远伴随强烈的自毁冲动？难道你真的相信风险越大回报越高？看不出你对公司如此忠诚啊。你看不出的事情多了去了，所以你也看不出我要如何赢得一切。前提是你真能做到。我们拭目以待。即使消失了，又是童鞋的幻觉。本质如一，生命里的都有被风吹落的那一天。如箭在弦，值得研究。我能感受这股躁动，天魂起。即使消失了，又是童鞋的幻觉。
好，我们又见面了，眼睛很漂亮的先生。是啊，又见面了。你找到爸爸妈妈了吗？当然，姐姐也在。我们四个人刚玩过捉迷藏。真开心呀！来这的路上，爸爸还带我见识了胶皮电影。你想说胶片电影吧？对，就是这个。麻烦我和爸爸妈妈，哎，你也来试试吧，先生。看你一直愁眉苦脸的。怎么样，这分数不低吧？哎，没意思。怎么不说话了？你确实勾起了我的兴趣，我承认你身上还有些我不完全了解的地方。你这次倒是很真诚。真诚是我为数不多的宝贵品质，不用特意强调。看见那片迷宫了吗？在你走出那里前，我就能彻底了解你了。我们的影城之旅尚未结束，你的走马灯也在继续。和你没关系。需要一点提示吗？这是一副镣铐，套在你们身上的。那男人给你的第一份工作，你挣到的第一桶金，你就是把这捆铁链缠在拳头上，那是你能找到的唯一一件工具。
然后才那……闭嘴吧。哦，你不愿面对那段过往，不想承认你这条命只值60个塔安吧？依我看，两者都不是正确答案。你拒绝面对它，只因为它证明了你的软弱。软弱的人怎么会铤而走险？不错，你是喜欢铤而走险，却偏偏不肯放下某些多余的东西。就算在这片美梦中，你也只敢在自己身上尝试死亡。那些随行人员本可以成为你手上的鬼牌，发挥更大的用处。家族的污点要多少有多少，只需做出一些小小的牺牲，换成欧博早迎刃而解了。可惜你不如他，但凡你做了也不会沦落至此。为什么不这么做呢？应该不是出于什么职业道德吧？你说的那些技巧效率是很高，但我不是不会，而是不屑用，懂吗？如果对局不公平，还有什么乐趣可言？公平？好像你的对手对你都公平似的。局势明明对你不利，你为什么还能这么游刃有余？那假面愚者的话究竟点醒了你什么？他给了我一个足以颠覆一切的答案。颠覆一切？你是说让牌桌上的一切都消失吗？这是作弊。如果把这些叶子带回去，能开出新的小花吗？妈妈只留给我们两件首饰，一条项链，一枚护身符，不会再有第三件了。你一直是这么说的，但其实你很后悔吧？没有卖掉他们。别没话找话。啊，我知道了，你一定记得姐姐当时说过的话。你是受母神赐福的孩子，你能带领氏族走向幸福。所以永远记得保护好自己，也永远不要怨恨痛苦和贫穷。言犹在耳，对吧？你是个乖孩子，绝不会忘记。所以你也一定不会忘记他生命最后一刻是如何凄惨，你身后的声声尖叫又是如何钻心。你就那样头也不回地逃走了，照他说的做了。抱憾终身啊。真是够了，你就没有别的话题可聊吗？这是你第二次打断我了，你真的很好懂。我终于能明白你的想法了，真是疯狂啊。最后我会颠覆这场美梦，创造最盛大的死亡。这的确是你的主张，贯彻始终，从未改变。从那颗星河到知更鸟的失声，两起命案与星期日的交涉，再到那假面愚者的提示，只有这不变的两个字能勾起你的兴趣。但那究竟是谁的死亡？等投资落定我们就知道了。好啊，那观众席给我留个位置，我倒要看看你有多大本事。不过我还是很好奇，如果一切从头来过，你还想当被母神赐福的孩子吗？这次真安静啊，是他终于消失了，还是我快要消失了？
终于走出这里了。要回家了吗？我还不想回去。
本质如一，手到擒来。猴子已经至一无所有，或者赢下所有，就陪你玩玩。哼，我本不欲使用天赋。余音不绝。金身。周而复始。迎风而上吧。生命里的都有被风吹落的那一天。离我远点！风起，石子，一剑，天魂起，千里苍龙出世。毒剑在弦，值得。准备下。我买单，一无所有，或者赢下所有，买了。天魂起，生命不止，本质如一，就陪你玩玩，随便花。别出千啊，小心。也算是上品。余音不绝。不知道为什么，先生，你总给我一种特别的感觉，让我很好奇。可惜没能再多认识你一些，我们该告别了。你玩得还开心吗？你要回去了吗？嗯，我该回家了。天色开始阴沉，要下雨了。你的家在哪里？怪问题，家就是有爸爸妈妈、姐姐在的地方，就在这片梦里。这座游乐园，这片美梦，真的很安详，所有人都喜欢它。可是先生，为什么你不喜欢？因为他们不在这里。那他们在哪里？我不知道。你明明知道，只是答案没有意义。承认吧，你累了。我们都累了，所以打算留在这里。我，还有他。你的过去和未来，留在这里是多久？永远。我们会和你一起永远留在这片梦中。这是我们为决意赴死之人
献上的最大敬意。剑走偏锋，那是一种极为荒诞的做法，但在你身上并不罕见，因为自己的生命向来是最先被你扔出的那枚筹码，一直如此。你并不关心真凶是谁，对所谓的遗产也不感兴趣，你只想当好一个秉公办事的公司职员，在家族的地盘处处受难，被带上滚烫的镣铐推向舞台中央，然后成为这场盛会的第三个牺牲品。我可以做到，并且天衣无缝。当然了，你的好运一定会在恰到好处的时候帮你。一枚星核和一位令使，就这么简单，对吗？如此一来，公司便能获得上桌的资格，而你也能从无尽的漩涡中抽身，得到梦寐以求的解脱。已经不是第一次了，这是你最擅长也最渴望的方式。这场闹剧以一场死亡开始，也将在一场死亡中落幕。所以钻石才会选择你。他要的只有匹诺康尼，无论手段，不计代价，也和具体的人无关。辛苦吧，你忽然变得很体贴啊，良心发现了。我终究是从你的自我中诞生的，所以我很清楚，想取回掷出的筹码难如登天。你要做的事我阻止不了，你要去往的地方我们也改变不了。物是人生，我们能做的只有抓住每个机会，让自己尽可能多赢一秒。是啊，可惜人不可能一辈子只做正确的决定，虽然好运总是站在你这边，你总会赢下去，你从未输过。但为什么是你？为什么非得是你？如果一个幸运儿的奇迹全部建立在所有他所爱之人甚至更多人的不幸之上，如果你带来的每一场雨从不象征无声的宽恕和恩赐，而是一次又一次无意义的死亡，那你我究竟是犯了多少错误才要出生在这世上？也许等我抵达了那个终点，我们的困惑就能得到解答了。好吧，先走一步，朋友，我在前面等你。最后的时光，同这孩子好好道个别吧，尽量让自己死而无憾。这下就剩我们了，可以为我拍张照吗？就当是留个纪念。来吧。下次拍照时记得看镜头，表情会更自然些。我会的。那我还不能走，
我在这里还有一场表演。哦，那你马上要登台演出了，叔，那走吧，我送你去大舞台那里。嗯。原来你是演员，怪不得衣服那么漂亮。其实我是一名商人，但我确实有场表演。你和天上的黑衣人一样，可你没有穿黑色的衣服。普通员工才要穿那种衣服，我的位置比他们高得多。好厉害，希望我也能成为和你一样漂亮的大人。你可以的，你一定会比我更好更厉害。时间了，你做好准备了吗？祝你的演出圆满成功。谢谢你。你看起来还是很紧张。嗯，那我们来队长吧，如果有母神保佑，你就可以轻松点了。队长是一种小小的仪式，我们把手掌贴在一起，把祷文念给分哥妈妈听，她就会祝福我们。如果你不会，我可以教你。没关系，我会的，我当然会。我们得在这里分别了，卡卡瓦夏，卡提卡人就要来了。为什么卡提卡人已经抢走了我们所有的钱、吃的，杀死了爸爸妈妈，他们还想要什么？卡提卡人嗜血、残忍、贪得无厌，他们想要一切，所以他们什么也得不到。这是个诡计，一场复仇。记得吗？今天是卡卡瓦之日，也是你的生日。他们知道艾维今日一定会在这天举办祭典，借着这场雨，他们会来摧毁我们的大篷车，抢走想要的一切。但卡提卡人不知道，这次我们会反抗，天上来的黑衣人也站在我们这边。卡提卡人在他们面前毫无胜算，一定会为自己的傲慢付出代价。如果没有这场雨，卡提卡人就不会行动，我们也没有机会周旋。这都是母神的恩赐，
而你是卡卡瓦夏，你的好运会保佑姐姐成功。爸，有人会死掉的，你也会有危险，这哪里是好运了？你们为什么要这么做？埃维金人有仇必报，母神在呼唤我，爸爸妈妈在等我，我必须回应。但他将好运赐给你，要你活下去。只要你还活着，埃维金人的血就永远不会流干。所以跑吧，卡卡瓦夏，不要害怕，不要回头，到山的那一边去。雨会常伴你，雨会保佑你，而我们将在下一次卡卡瓦的极光下重逢。愿母神三度为你合眼，为你的血脉永远鼓动，旅途永远坦然，轨迹永不败。和平播报快讯，公司市场开拓部发言人证实无主星区茨冈尼亚爆发小规模叛乱，目前局势已得到有效控制。叛乱分子来自当地一支名为卡提卡的氏族，该氏族长期对公司心怀不满，对市场开拓部在当地的工作产生了严重的负面影响。该氏族向处于公司保护下的埃维金氏族发起大规模袭击，造成6728人死亡，3452人失踪，伤者目前已被医疗救援组织创伤战线接收。发言人对这一深重的人道主义灾难表达了深切哀悼，同时就此事向全体星际公民发表重要讲话。最后他表示，存护的巨锤必将为所有生命落下，无论生死，无论种族，无论思想，以捍卫我等与生俱有之基本权利。卡卡瓦夏，再见。演员已经就位，好戏该开场了。这场演出献给你，希望它能为你留下难忘的回忆。卡卡瓦夏。对了，在你临走前，我还有个比较私人的问题，你真的想要亲手毁灭这个世界吗？假设，只是个假设。假设我每次掷骰子都有概率掷出这个结果，那我一定会非常乐意赌一把的。这位就是黄泉小姐吧？你好，我是姬子，星穹列车的领航员。你好，我叫三月七。他嘛就不介绍了，你看。你们好。对于我的出现，各位似乎并不意外。既然瓦尔特决定与你同行，说明他信任你。你们的关系真是令人羡慕。黄泉小姐并非危险分子，对星穹列车也没有敌意，沙金先前的指控只是一面之词。因此，在继续我们的合作前，他有义务给出一个合理的解释。你是想制造一个三方共同在场的？沙金的行为背后一定有着更深层的逻辑。我猜，他从最初就对匹诺康尼的秘密有所察觉。如此一来，星穹列车在他的计划中处于什么位置，就至关重要了。假设事态真的发展到那一步，多一位盟友
也是多一份保险。匹诺康尼山头林立，局势远比贝洛伯格和仙州复杂呀。你说的也有道理，毕竟完全猜不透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但是我还是觉得不能对匹诺康尼的安危置之不理。为了解开钟表匠的谜团，我们势必需要公司手中的信息。纵使前方危机四伏，但一看来没有意义了。我当然也会同行。那我们就出发了。别着急，如果真的有人布下了局。女士们、先生们，匹诺康尼有史以来最惊奇、最盛大的表演即将开幕。经济和平公司诚邀各位光临现场，克劳克影视乐园。看吧，如果演员和观众都到不了场，纱巾那么多布置不就白费了吗？出发吧，各位，到我们贯彻开拓之道。是不妙的预感，我就事不宜迟。瓦尔特先生。你为什么没有告诉同伴我的真实身份？就像你说的一样，不是不愿，而是不能。那段漫长的故事，但我愿意相信你。我对你的信任更多来自，我也相信，即便换做他们，也会做出同样的决定。非常感谢。作为回敬，在接下来的对峙中，倘若出现了对星穹列车不利的形势，我会站在你们这边，愿尽绵薄之力。